获得彻悟的满足。请听芳芳的长篇小说《软埋》，演播燕姬轩。抵达响水镇的时候已经是中午了，从响水镇到李东水老人的家里还有一段山路。本来青林希望从军分区要辆车把老人接到酒店，再或者他们在镇上找一家饭店接老人过来，一边吃饭一边聊天，但是这些都被刘静元拒绝了。他不愿意找军分区的理由是他已经离休多年，有儿有女，还找部队做什么呢？又说李东水比他年龄大，吃了这么多年的苦头，身体一定也不好，本来也应该自己亲自登门看望。青林和司机都拗不过他，只好依从。李东水的孙子赶到镇上来引路，他说爷爷已经走不动路了，父亲腰腿都有伤，也走不了这么远，自己在重庆打工，特意请了个假赶了过来。正是他在网吧通过网友找到的刘静远。李东水已经四代同堂，即使前来引路的是孙子，年龄也跟青林相近。还有百米路，车便开不进去了，刘静元下车步行。土路虽然窄，倒也平坦。刘静元走了几步便说，脚落在这种泥土路上真是舒服啊。青林笑了笑说，刘伯伯，您呐，这是在怀旧，我从小走的是大马路，找不到感觉。刘静元说，这个你跟我家小川一样，不懂得土路养脚啊。李东水的家是栋红砖的房子，被山脚边成片的绿树衬托着，显得很是醒目。远远的能看到一个羸弱无力的老人正倚门张望。李东水的孙子指着老人说，啊，那儿就是我爷爷，从早上起就不停地站在门口等您呢。刘静元不觉加快了步子，走到近前，他几乎是小跑，青林护着他，生怕他有闪失。两个老头见面没说一句话就拥抱到了一起，李东水发出了呜呜的哭声，他的声音浑浊不堪，话说得呜呜咽咽。刘政委啊，想不到啊，你能来看我，想不到啊。刘进元也有些哽咽，老哥，我也想不到还能见着面。老哥，可真是大变样了，当年的李三哥多么了得呀。李东水说，太老了，刘政委气势倒是跟以前一样啊。哎呀，我也老了老了。李家堂屋里坐了不少人，老少都有，一个个都抹起了眼泪。青林和李东水的孙子分别扶着两个老人家坐在了两张旧藤椅上，李东水的孙子一一向他们介绍了客人，村支书也在坐。另一个老人拄着拐端了茶上前说，刘政委，我是毛仔，当年我14岁，您还教我识过字儿呢。刘静元愣了一下，仿佛想起来了，
哦，毛仔呀，嘿，你不说我都忘了，你都这么大了。当年打马口洞的时候，就是你爸让你来找的我，是吧？那个叫毛仔的老人说，对头，那一仗我们赢惨了，一根毛都没有伤着，嘿嘿，就把全洞的几百个土匪逮住了。刘进元说，哎呀，这都是你爸的主意高啊。李东水的孙子指着毛仔说，刘政委，这是我爸爸，也快七十了。刘进元说，哎呦，你那时候这腿跑得快呀，还给我们送过信儿，一夜晚翻几座山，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毛仔说，哎呀，以前呢路不好，坐拖拉机翻车，哎，摔坏了。青林担心他们拉起家常没个完，便对村支书说，李大爷的事儿办完了吗？刘政委写了证明，这回又亲自登门探望，这个就没问题了吧？村支书忙说，啊，没问题了，没问题了。刘政委在我们川东剿匪名声很大，有他老人家的亲自证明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区里除了平反，还要做奖证，领导说了，要给李三爹每个月发津贴，但是发多少，我们也不知道。李三爹啥子罪都没有，是我们有罪。李东水说，哎呀，跟你们不相干，你们年龄也小，啥子都不晓得。哎，那时候啊，谁都说不清楚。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刘进元说，哎呀，当年怎么不来找我呀？我就在万县呢。毛仔说，去过，说您抗美援朝没回，后来又去，说您受了重伤不能见人，后来就找不到了，门也进不去了，没有人能证明我吧。以前路不好走，走出山一趟好难呢，再后来我这腿也坏了，我爸就说算了。刘进元长叹了一口气说，哎呀，我根本没想到你爸会有这些磨难呢，完全没有想到啊。东水是这里有名的李三哥呀，又是我党的地下交通员，当年我就知道，因为他可靠，所以剿匪的时候我们就住在他家里。他不但不是土匪，还是剿匪英雄，没有他的帮助，我们在这里剿匪也没这么顺利呀。我们能够轻易拿下马口洞，能擒拿洞里几百名土匪，那就是李三哥告诉我的办法呀。这场仗是我指挥打的，我就是证明人。还有毛仔，当年也半夜翻了几座山给我们送信儿，让我们的一支征粮队避免了袭击。你们知道吗？那一个口信儿可是几条人命啊。你们村里以后要好好照顾两位英雄老人，不能让他们再受半点委屈。几个村干部忙点头称是。李东水再次呜咽起来，刘政委呀，有你这句话，我这辈子也算值了。这世上只要有你一个人认为我李东水是英雄，我就没有白活。他的儿孙们也都再次抹起了眼泪。
青林有些受不了这样的场面，他走出了屋子，沿着小路走出去，外面是山，山后面还是山，人在其间渺小的如同尘埃。掐指算起来，李东水被冤屈的时间有50年之久，他的儿孙也都因为他而受到影响，在人下做人，失去了人生无数机会，而现在只需要一番安慰和英雄二字的肯定，一切天大委屈都做烟云散去。司机在一边踱着步，青林走过去找他讨了一支烟。司机问老头们谈得怎么样了，青林描述了一下情况，发了一通感慨。司机说，他不就是个老百姓吗，你能让他怎么样？打官司，巨额赔偿，讨回50年时间，重新再活一回，不是都不能吗？青林也笑了，是啊，都不能。笑完想想也是无奈，是啊，尘埃就是尘埃，该不该忘记的事都只能选择忘记。李家这天开了大餐，院子里摆了5张桌子，附近德高望重的村民也来了不少，这是天大的喜事。青林也被请到了上桌，他默默地吃饭，在熙熙攘攘中听他们闲聊，其中有3-5个也都是80以上的老人，一提起当年川东剿匪，他们都能够讲出许多的故事，而刘庆元经常就是这个故事中的主人公，这让刘进元非常兴奋，他破天荒地喝了几口酒。青林觉得自己责任重大，不敢让刘进元继续，以极其坚决的方式制止对方一再的敬酒。青林说，哎呀，这可是我的老板交给我的任务，不然我会丢工作的。乡亲们虽然觉得丢工作这事重大，但还是再三请求，说是难得与老英雄一起喝口酒。刘进元听不得人家称他英雄，一听就来劲儿，一定要再喝一口。整个院子里5张桌子，几十个人，即便一口量也太大了。青林急中生智，只好拿出城里人的暗招，将刘进元的白酒悄悄地换成了矿泉水儿。刘进元喝多了竟浑然不觉。喝酒间，刘进元突然说，哎，我想起一个人来，那个胡凌云，后来怎么没听人说呀？当年他一喝酒就倒，年轻人都好整他呀。一桌人一下子都愣住了，很茫然地相互望望。还是毛仔开了枪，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是那个重庆回来的大学生吧，帮你写材料的那个，在我家住过好几天，他跟我睡一张床，还送了我识字课本呢。哎，对对对，他说他爹以前留过洋，喜欢字画，家里有好多书。我还说以后我带个爱读书的人去他家里看看呢。可是我从朝鲜回来就没有再见过他，工作一忙也就没有想起他来。今天到这里一喝酒，嘿，倒是啥都想起来了。哎，他的文笔好啊，我说他将来可以当作家的，大家又拿他逗乐子，非要让他练练酒量，说以后要和他一起找个山头喝酒下棋，
往后这山头就叫凌云峰，比太白岩叫起来还响亮。毛仔默然冒了一句，他早死了。刘进元吃惊道，啊，怎么死的？他还年轻啊。剿匪完了以后，他留在县里当干部，土改时他家被划了地主，出了事儿。他妹妹托人带口信儿给他，叫他赶紧回家把爹妈接到城里。听说呀，他连夜往家赶，结果走到半道被人打死了。刘进元更惊了，啊，这叫什么事儿啊？有一个老头说，哦，我听说过这个事儿，那个玩儿啊，恐怕是湖水荡湖地主家的老大，一个工作队的同志回重庆过年，走到这里落雪了，车不好走，就在我屋里歇了两天。他的包里啊啥子都没有，就装了一堆书。我奇怪呀，书从山里出来怎么会买到这么多书啊？结果他说是湖水荡湖地主家里的，湖地主喜欢藏书，屋里头几间房都是书，村里人光是烧书就烧了好几天，灰太多了，农民拿去肥田了。他是个读书人，心里舍不得，就偷了一些出来给我看，说上面盖的印是个怪名字，叫啥子钱忍如。青林心里突然咚了一下，钱忍如这个名字他不陌生，在哪里听说过呢？青林一下子想不起来，但是心却忽然乱了，额头上沁出许多汗。他想，这三个字跟我有什么关系吗？是触到了我的什么呢？怎么听到这个名字心就跳得这么厉害呢？青林忙问，什么炉？你们刚才说的是什么炉？那个老头说，几十年了，当时我也不懂，特意问他，这是啥子炉啊？烧火的？工作同志说，胡家的老辈子人有文化，主张遇事要暂且忍让，就叫且忍炉，不是烧火的炉子，是胡家大屋门牌子。青林还想问个明白，可是满洲人的话题就又扯到了别处。他们离开的时候，天已经黑了下来，青林掘出了刘进元的泪，把靠垫给他当枕头，让他在后排躺下。他们一路都没有说话，回到酒店的时候已经是晚上将近十点了。安排刘进元歇下后，青林便给刘小川打了个电话，大致说了今天的情况，也说了用矿泉水替换白酒的事儿。刘小川说，哎，你以为我们老爷子不知道？他喝了几十年的酒，心里清白得很，估计他心里知道自己不能再喝，所以呢他没揭穿你。换了年轻的时候，有人要是换他的酒，嘿，他会骂娘的。青林说，嗨，我宁愿老头子事后骂，也不能让他有事儿啊，我紧张的要死啊。哎，青林，
你做得对。如果他私下认同你换酒，说明他自己知道自己不行了，可是呢，又抹不开面子。我爸就是这种人。明天，你就让他在酒店歇息，哪儿都不要去啊。他的一些老下级要来看望他，就让他们到酒店来，招待费记在他的房间号上，由司机结账的时候一起买单。说完又说他大哥刘小安已经在回国的路上，在武汉倒个时差，后天就可以赶到万州。青林觉得这样的安排对老人家更合适，于是说啊，放心吧，我会料理的。之后青林给老婆打了个电话，简单说了一天的事儿，老婆也懒得听，只是希望青林早点回家，说是怀念前几天那样的日子。青林便笑了，说如果成天那样，那你男人就废了。之后青林又给东红打了电话，问了问母亲的情况，东红的回复和过去没有任何两样，说母亲依然人事不知，完全没有任何变化。这也是青林意料之中的事情。奔波了一天，青林自己也颇是疲乏，冲完澡便躺倒在床上，昏昏欲睡之间，且忍炉三个字又蹦了出来，同时蹦出来的还有大水井屏风墙上那个巨大的忍字和那个耐字。这些字中包含着多少生存哲学和无可奈何呢？听众朋友，芳芳的长篇小说《软埋》今天就为您播送到这里。此书已由人民文学出版社出版，并获得2016年当代杂志长篇小说论坛年